大家好，欢迎回到慧慧思想洞见频道，一个专注于破解情感与人性密码、揭露财富思维真相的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的新视频。还记得之前新闻报道的某婚纱店里的那场争吵吗？又一次成了人们茶余饭后讨论的话题。一对即将结婚的新人，因为一件30万的婚纱闹翻了。准新娘一眼相中了一件价格不菲的婚纱，并且开始试穿起来。婚纱店的店员也在一旁添油加醋，一句看一个男人爱不爱你，就看他为你付出多少钱，就像火星一样点燃了这场争吵的导火索。准新娘立刻转头问准新郎，你到底还想不想结婚了？如果你不想结，现在说也行。没想到准新郎直接回了一句，其实我也无所谓。说完头也不回地走了，只留下准新娘和店员2个人面面相觑。这件事在网络上迅速传播开来，引发了大家的热烈讨论。几乎所有人都坚定地站在了准新郎这一边，认为这位准新娘简直蠢到家了。我的看法是，为了区区一件30万的婚纱，就让这段婚姻走向破裂，无论是对男方还是女方来说，都是一件好事。这样的婚姻，就算勉强维持下去，未来也极有可能走向崩溃，还不如现在就干脆利落地分开。这对男女双方来说，都是最好的选择。这到底是为什么呢？我们先来分析一下男方的情况。能够带着准新娘走进一家动辄6位数起步的婚纱店，这位准新郎的经济实力肯定不俗。不管他现在的财富是靠自己打拼而来，还是来自于家庭的支持，都足以说明他是一个物质条件相当优越的年轻男性。对于这样优秀的年轻男性来说，真正适合他们的结婚对象，绝不应该是那种只知道挥霍金钱，没有任何独立思考能力和生活技能的金丝雀，而应该是那种能够在精神上和事业上与他们并肩作战，共同进步的婚姻合伙人类型的女性。至于这位准新郎所采取的直接走掉的处理方式，在我看来，简直是最明智、最正确的操作方案，因为这直接说明了他拥有放弃这段婚姻的强大底气和魄力。要知道，在两性情感关系真正走到需要彼此博弈、互相试探底线的阶段时，其实比拼的就是谁更不敢放手，谁更害怕失去对方。从这个角度来说，我必须要为这位准新郎果断离开的做法点一个大大的赞。这绝对是一招非常漂亮的妙棋。对于拥有这样物质基础和个人能力的男性来说，即使失去了这段感情，再次选择婚恋对象的实力和资本依然是客观存在的。可是对于这位准新娘来说，情况可能就完全不一样了。虽然我一直都在强调，女性的婚姻价值并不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贬值，但这其中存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前提，那就是这种不贬值是建立在女性自身的能力、智慧、手腕以及各方面的综合素质都能够与时俱进、不断提升的基础之上的。而反观这位准新娘，显然她身上没有任何与能力、智慧、手腕这些关键词相关的特质。这是为什么呢？好，接下来我们再来深入剖析一下这位准新娘的问题。首先，一个女人能够在婚姻大事的节骨眼上，因为一件婚纱就被婚纱店员3言2语轻易挑拨，甚至不惜以此为借口来激怒自己的准新郎，最终导致准新郎直接拂袖而去。我们可以非常肯定地判断，这位准新娘是一个缺乏个人涵养和起码逻辑思维能力的低阶女性。可能很多年轻姑娘会对此提出质疑和反驳，不明白为什么仅仅因为这件事就要给这位准新娘扣上低阶女性的帽子，甚至会反问我，难道追求高品质的生活，追求更美好的事物也有错吗？如果你真的会提出这样的问题，那么我只能说，你真的是太幼稚、
太天真了。我的答案其实很简单，你居然会愚蠢到把一个素不相识的婚纱店店员，为了推销产品，为了赚取提成而随口说出的一句营销话术，当成是对付自己爱人的武器，甚至还天真的指望用这种毫无逻辑、极其幼稚的手段来试探自己在爱人心中的地位，以此来要挟对方满足自己的虚荣心。你告诉我，你是不是智商真的有问题？为了让大家更深刻地理解这个问题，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个故事。我有一位昔日好友，我们姑且称她为 C 姐吧。C 姐早年移民到美国之后，完全是靠着自己白手起家，在美国打拼出了一片属于自己的天地。她在美国东海岸创办了好几家金楼，经过多年的发展，如今已经成为了美国东海岸地区有名的女富豪，甚至还在著名的富人区比佛利山庄拥有了属于自己的私人物业。而与 C 姐的传奇经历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她的丈夫只是一名默默无闻的普通高中教师，后来在 C 姐的金楼里担任了负责财务的账房先生。曾经在一次私人饭局上，一位和 C 姐关系并不算太近的朋友带着几分玩笑地对 C 姐说：哎呀， C 姐你真是太厉害了，我也想娶 C 姐这样的老婆，这样我就可以什么都不用干，每天在家当小白脸了。尽管当时 C 姐的先生并没有在场，但已经年近60，平时儒雅知性的 C 姐一改往日温文尔雅的形象，直接端起手边的一杯茶水，面色愠怒地朝着那位开玩笑的朋友泼了过去，接着语气坚决地对那位朋友说道： X 先生，请你记住，他是我的丈夫，没有他的支持和帮助，也不会有我的今天。这种玩笑以后请你不要再开了。 C 姐的这一句话瞬间就赢得了在场所有人的尊敬，在场的所有人都被 C 姐维护丈夫的举动所感动。至于那位嘴贱的朋友，你觉得他在那种情况下，除了尴尬的笑哈哈的打圆场之外，还敢有任何反驳或者不满的举动吗？当然不敢，因为他知道自己说错话了，得罪人了。按照正常的逻辑来分析，那位朋友说的那句话，虽然表面上是带有 95% 对 C 姐的吹捧和恭维，但实际上也暗含了 5% 的戏谑和调侃。一般普通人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碍于情面，可能就会选择一笑而过，甚至是被吹捧者还会借题发挥，顺着对方的话夸耀一下自己，以显示自己的大度和幽默。但这种处理方式通常只发生在社会阶层和认知水平都相对较低的群体之间，而 C 姐的处理方式则充分展现了她作为一位成功女性的智慧和格局。这就是聪明人和蠢人之间最本质的区别。我活了这么久，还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一个真正有社会地位的人，或者是有身份地位的太太，会允许任何人当面侮辱或者攻击自己的另一半。所以今天我正好接着这个话题，和大家说一句题外话，也是一句非常重要的人生忠告，那就是永远不要附和外人，去攻击或者贬低自己的另一半。谁要是觉得这样做无所谓，谁就是不折不扣的蠢货，无一例外。因为侮辱和玩笑就像是一对孪生兄弟，总是如影随形。当别人拿你开玩笑的时候，你的坦然一笑可以被视为一种大度，一种幽默，一种高情商的表现。但当别人拿你的另一半开玩笑，甚至是对你的另一半进行人身攻击和侮辱的时候，如果你还选择不吭声，甚至附和对方一起嘲笑自己的另一半，那么你的这种不计较，在别人眼里就不是什么大度，而是彻彻底底的懦弱和愚蠢。话题继续回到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位准新娘身上。通过以上分析，我可以非常肯定地说，现阶段的她绝对是德不配婚的，因为她犯了一个在婚姻关系中，特别是对于女性来说非常致命的大忌。
那就是不把准新郎的钱当钱。这也是很多低阶低质女性常常会犯的巨大错误，而且这种错误一旦犯下，往往会对婚姻关系造成难以弥补的伤害。姑娘们啊，你们一定要清醒地认识到，婚姻和恋爱之间最大的区别到底是什么？难道仅仅是两个人从恋爱时的卿卿我我，变成结婚后住进了同一间屋子吗？难道仅仅是两个人彼此之间的称呼从男朋友、女朋友变成了老公、老婆吗？当然不是。婚姻和恋爱之间最本质的区别，在于两个人从恋爱时的相对独立的个体，变成了在经济上、精神上、生活上都紧密相连、休戚与共的利益共同体呀！来，请你跟着我一起在心里默默地复述一遍“利益共同体”这句话。婚姻的本质就是利益共同体，夫妻双方只有真正认同并且践行了利益共同体这个概念，才能在婚姻关系中同舟共济，共同创造和守护属于两个人的幸福生活。所以，站在婚纱店店员的角度来说，他为了完成销售业绩，为了多拿提成，说出那句极具营销色彩的男人爱不爱你，就看他为你付多少钱的话术，其实是无可厚非的，因为这就是他的工作，他的职责所在。但是，作为一名即将步入婚姻殿堂的准新娘，你却不能，也绝不应该把这种明显的营销话术当真啊！别人婚纱店店员为了赚钱，为了掏空你老公的钱包，忽悠你多花钱买婚纱，你也跟着傻乎乎的配合人家，甚至还天真的把自己的准老公当成那种可以随意宰割的凯子来对待。难道你真的觉得这样做很合适吗？难道你真的认为这样做，你的准老公心里会舒服吗？说句不好听的，这件30万的婚纱，说白了，花的还是你们夫妻未来的共同财产。你花钱的时候倒是挺痛快，挺潇洒，有没有考虑过你准老公的感受？有没有想过你准老公心里会怎么想？换位思考一下，如果现在让你自己掏腰包，花30万块钱为你的准老公买一块手表，你心里难道就不会稍微犹豫一下吗？我想大多数女性在面对这种情况时，都会认真考虑一下这笔支出的必要性和合理性吧。毕竟30万不是一笔小数目，都能买一辆不错的私家车了。更何况婚纱这种东西，绝大多数女性可能一辈子就穿一次，穿完之后就只能压箱底，平时根本穿不到。而且别人在婚礼上看过你穿婚纱的样子，婚礼结束后，谁还会记得住你结婚时穿的婚纱是什么款式、什么品牌呢？说句实在话，婚纱这种东西，投入和回报比真的是极低。不信你仔细回想一下，你能清楚地记得英国凯特王妃结婚时穿的是什么款式、什么品牌的婚纱吗？估计绝大多数人对这个问题都是一脸茫然吧。但手表这种东西就不一样了，一块好手表，男人是可以天天佩戴的，而且一块有品位、有价值的手表，不仅能够直接彰显佩戴者的经济实力和社会地位，更能够成为男人身上非常重要的硬通货，甚至可以带到入土为安。从投资回报率的角度来说，给男人买一块好表，绝对是一笔非常划算的买卖。况且男方的社会地位和身价会因为这块手表的加持和彰显之后，说不定还能为家庭创造和积累更多的财富。真的，有时候男人身上佩戴的一件硬通货，真的是一块非常实在、非常有分量的敲门砖。因此，当我们以一个更加理性、更加客观、更加全面的视角再次审视这段发生在婚纱店里的闹剧时，我们会非常清晰地看到，这起事件背后所折射出的，其实是典型的两个不同社会阶层的年轻人，因为一时冲动和所谓的爱情而走到了一起。但当这段感情真正进入到谈婚论嫁，需要共同面对现实生活考验的关键阶段时，
女方身上所存在的短视、愚蠢、缺乏理智等低级别的特质，瞬间暴露无遗，并且直接成为了压垮这段感情的最后一根稻草。所以说，一段婚姻关系如果发生在两个社会阶层之间，而且彼此之间的阶层差距比较明显的情况下，那么这段婚姻关系想要长久稳定的维持下去，就必须由社会阶层相对较高的那一方，在感情关系和日常生活等各个方面都起到绝对的主导作用，而不是像很多情感专家所鼓吹的那样，通过所谓的磨合来解决问题。要知道，磨合这种方法通常只适用于发生在社会阶层、经济条件、认知水平都势均力敌、旗鼓相当的两个人之间，因为大家都是同一水平的猛禽，彼此都有着相对独立和完整的价值体系，所以通过适当的磨合和调整，就能够实现比翼齐飞、相得益彰的理想状态。但如果其中一方是猛禽，另一方只是麻雀，彼此之间的社会阶层、认知水平、价值观念都存在着巨大的鸿沟和差异，那么猛禽又该如何带领麻雀一起飞翔呢？答案是根本不可能。因此，一旦婚姻关系中出现了阶层差异，社会阶层相对较低的那一方一定要从内心深处真正的学会谦逊和学习，积极主动地向社会阶层更高的另一半靠拢，哪怕在某些时候需要暂时性的放低姿态，也要勇敢地迈出这一步。因为你的另一半比世界上任何人都希望你能变得更加优秀、更加出色，而且你要明白，在这个世界上，除了你的父母之外，几乎再也找不到第二个像你的另一半这样愿意真心实意地扶持你、帮助你，甚至不惜牺牲自己的时间和精力来引导你、提升你的贵人了。你信不信？不信的话，你可以仔细观察一下那些嫁入豪门的灰姑娘们，你会发现，即使像邓文迪这样外表看上去再强势、再凌厉的女人，在传媒大亨默多克身边的时候，也一定是没有任何所谓桀骜不驯的攻击性的，反而会表现得像一只温顺的小猫一样，对默多克言听计从，百依百顺。再比如曾经红极一时的香港明星吕良伟，在小甜甜龚如心身边，也一定是做到了极致的小和顺，就像一只温顺的小奶狗一样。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更多独家内容我会第一时间分享在我的知识星球，欢迎加入慧宇强势文化知识星球，解锁觉知的力量。我在星球等你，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个视频再见。